朗尼便跳舞精灵，开心食烧鹅。老老实实啦，呢条片整得靓唔靓就真系见仁见智。不过红魔迷一定 like 啦，系嘛？今晚早场咧，曼联会作客小云斯，红魔近况非常好噶，英超已经五连胜，包括埋作客击败死敌曼城。今季新加盟嘅韦佩斯过去四场都有进账，以十二球成为球队联赛嘅首席射手。拍档朗尼就同样入球停不了啦，对上三场入咗五球添。今季比赛更加是有八成几嘅机会喺比赛当中入三球或以上。不过小云斯一啲都唔弱噶，新上任领队米高卢特纳继续帮球队带嚟佳绩。虽然咧而家排紧喺中游，不过月初先作客阿仙奴正胜两球，喺主场更加令到车路士同埋利物浦食咗唔少苦头添。而且今季小云斯主场作赛得两次开势啫，球迷绝对可以博今场有大手交易噶。